距離8月8日凌晨4點45分，仲剩唔夠3日，今明中國2026第二季實盤爭霸賽正式進入最後嘅決戰時刻。盈利大師賽同勝率大人榜雙榜爭鋒，至今勝負未分。同樣係交易賽事，點解今明中國嘅實盤賽能夠成為貴金屬行業標級實戰舞台？自7月開賽以來，呢場覆蓋全球交易者嘅專業賽事，憑住公正透明嘅規則、真實嚴苛嘅實盤行情，成為行業關注度極高嘅交易城市。唔同於普通賽事，今明中國匠心打造雙賽道競技體系，盈利大師榜、勝率達人榜雙向維度，全方位客觀真實咁展現交易者嘅綜合實力，全程實時更新榜單，規則公開透明，以專業賽事架構杜絕虛設比拼，還原最真實嘅交易競技。喺行情複雜多變嘅市場環境下，今明中國堅持以賽育人，以賽促學，唔只係簡單嘅排名比拼，更加搭建咗專業嘅策略交流、風控研討、能力進階嘅實戰平台，幫助交易者直面市場壓力，保齊交易短板，固化交易紀律。深耕行業多年，今明中國始終打磨賽事體驗，完善實盤競技體系，致力搭建健康、專業、共贏嘅貴金屬交易生態，以專業賦能成長，以匠心深耕行業。呢個就係今明中國嘅品牌初心同實力。收官倒數已經開啟，兩大榜單仍然相持不下，最後邊個會登頂，邊個又會逆襲？答案好快就會揭曉。